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。連結在簡介裏。Lenovo IdeaPad Gaming 3 15ACH6 是一部受歡迎的遊戲筆記本，但有時會遇到主板潮濕的問題。這段影片將教你如何檢查和處理這個問題。首先，我們需要準備一些工具，包括螺絲刀、乾燥劑和清潔布。當然，最重要的是確保你的電腦已經關閉並拔掉電源。第一步，我們要打開筆記本的後蓋，使用螺絲刀小心地卸下所有螺絲，然後輕輕撬開後蓋。打開後，你會看到主板及其他組件。第二步，檢查主板上的任何水分或潮濕的痕跡，特別注意連接器和電容器周圍，如果發現有水珠或水痕，這可能意味着主板受潮。第三步，使用乾燥劑，例如矽膠包，輕輕地放置在主板附近，幫助吸走多餘的水分。這一步很重要，因為潮濕會對電腦造成嚴重損壞。如果你在這些檢查中發現主板有嚴重的損壞，建議你聯絡專業的技術支持。我們提供免費診斷服務，無論你在香港任何地方，我們都可以上門取件及送件，方便快捷。接下來，假如你需要維修，我們會在維修前提供報價，讓你清楚了解所有費用，無需擔心額外開支。最後，當你完成所有檢查和處理後，請確保所有部件都安裝回原位，然後重新啟動電腦，檢查是否一切正常。這樣就完成了對 Lenovo IdeaPad Gaming 3 15ACH6 主板潮濕問題的檢查和處理。如果有任何疑問或需要進一步的幫助，歡迎隨時聯絡我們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。連結在簡介裏。